朝鲜对美取消金特会感到遗憾，称仍乐意随时与美对话。美国时间24日，特朗普突然宣布取消原定于6月12日在新加坡与朝鲜领导人金正恩举行的会晤。朝鲜方面有何回应？韩联社25日聚焦于此，一早给出多条快讯，内容包括朝鲜副外相称朝美领导人急需会晤，朝方愿随时与美国对话解决问题，朝鲜有意给予美方时间和机会。韩联社还说，朝鲜称金正恩为金特会全力以赴做准备。朝鲜中央通讯社报道说，朝鲜副外相发表谈话表示，朝美领导人急需会晤，为了与美国总统特朗普的会晤能成行，朝鲜最高领导人金正恩付出了最大努力，但美国依然宣布取消会晤，这与全世界的意愿背道而驰。不过对话的大门依然敞开，朝方愿随时与美方对话解决问题。以下为朝中社发布的朝鲜外务省第一副向金贵官讲话全文。目前朝美之间有全世界怀着极大的关心注视的历史性峰会日程，其筹备工作也在收尾阶段进行之中。朝鲜要结束长达数十年的敌视和不信任关系，要建立改善朝美关系新里程碑的认真探索和积极努力，正在受到内外一致赞同和支持。而在这个时候，美国总统特朗普24日突然正式表态，将取消几乎已成既成事实的朝美峰会。特朗普总统列出的理由是，朝鲜外务省副相崔善基的谈话内容包含极大的愤怒和露骨的敌意，这样的时候进行长期准备的重要会晤不合适。我愿断定，特朗普总统对朝美峰会的表态是一个不符合人类希望朝鲜半岛乃至世界和平与稳定的愿望的决定。特朗普总统提到的所谓极大的愤怒和露骨的敌意，其实不过是在朝美峰会前夕美国逼迫单方面契合的过度言行引起的反弹。当前不吉祥的事态就如实的证明，根深蒂固的朝美敌对关系现状多么的严重，又多么急需推动改善关系的首脑会晤。对历史性的朝美峰会，朝鲜心里依然高度评价特朗普总统做出过去任何一届总统都未能做出的果断决策，并为促成这个重要大事进行努力。然而突然单方面宣布取消会谈，令我们感到意外，而且非常遗憾，是缺乏对首脑会晤的意志，还是信心不够，很难判其理由。但我们认为，历史性的朝美首脑会晤和会谈本身就是通过对话解决问题的第一步，本来希望它能成为对保障地区和世界的和平与安全、改善两国关系具有意义的起点，并为此付出了一切富有诚意的努力。再说所谓特朗普方式，我们也暗暗期待它将是能够同时化解双方的担忧，也符合朝鲜的要求，为解决问题发挥实际作用的明智的方案。朝鲜国务委员会委员长也说过，同特朗普总统会晤可能将起个好头，并为其准备工作付出了一切努力。尽管如此，美国单方面公开取消会谈，令我们再次琢磨朝鲜迄今所做的努力和崭新选择的这条路是否妥当。但朝鲜要为半岛和人类的和平与稳定竭尽一切的目标和意志是坚定不移的，愿继续以大方和开放的心态给美国时间和机会。当然不会一见面就能解决所有问题，但美国也应该仔细想想，循序渐进，一个一个的解决问题，关系毕竟会比现在要好，总不会更加恶化。我们再次向美国阐明，朝方愿意随时以任何方式坐在一起解决问题。转载请注明来源。